大家好，我是潮汕小马哥。每年夏天，潮汕地区都要有好几次的台风天气，造成不可估量的损失。今天来跟各位聊一聊发生在1969年7月28日上午10时半6903号台风在汕头沿海登陆的情况。这次强台风是汕头解放后遭受的最严重一次台风袭击。抗灾前线，牛田洋伤亡惨重。广东省汕头市西郊的牛田洋，在1962年之前还是一片沿海荒滩。1962年，中国人民解放军41军22师进驻汕头后，为解决粮食问题，派兵在牛田洋围海造田，建立围垦区。在1962年的当年，总共围出良田11700亩，于1963年正式开始粮食生产，至1965年已经达到亩产1190斤的水平，不但解决了部队的粮食问题，还有余粮支援地方。122师随后继续牛田洋的筑堤拦海工程，并继续垦荒，至1968年7月，筑堤拦海工程全面完成，围垦面积扩大到了2万多亩，逐渐形成了牛田洋农副业基地。此外，1200多名大学生也响应号召，来到牛田洋与战士们同吃同住同劳动，接受劳动锻炼。这些大学生大多数来自中山大学、华南师大、暨南大学、华南农大、广州外国语学院、中山医学院。和大学生们一块来的还有一部分女技术员。这批性格倔强的女同胞组成了一个特殊的战斗组织女子连。毛泽东对此表示高度肯定和赞扬，特别写下牛田洋的精神原子弹一文，并在1966年5月7日发出了著名的5.7指示，指出军队除打仗以外还可做各种工作。军队应该是一个大学校学生也是这样，以学为主兼学别样，即不但学文也要学工，学农学军。7月中下旬正值南方中岛插秧的农忙季节，55军为了保住树立的红旗不倒下，此时正在进行紧张的劳动竞赛，每个连队承包一定数量的稻田插秧，比看谁首先插完。新来的大学生也加入了这一比赛行列，因此在台风即将到来的时候，大学生与解放军之间，男生与女生之间正在开展热火朝天的劳动竞赛。他们中间谁也不会料到30多个小时之后，他们辛勤劳动的地方将会成为汪洋一片。在1969年的中国，电视并不普及，信息传递最快、覆盖面又最广的是有线广播。一个蛇簧喇叭或压电陶瓷喇叭装在一个花花的木匣子里，最高指示、革命样板戏唱段以及天气预报都从里面播出。半导体收音机已经是相当时髦的了，有着宠物的大可以骄傲一番。1969年7月25日，中央人民广播电台通过无线电波发出了台风警报，但是潮汕人当初并未对这一警报感到紧张，因为在他们生活的地方，热带风暴每年都要光顾那么几次，如果哪一年没有台风，那才是奇怪呢。令汕头人感到吃惊的是，1969年7月25日下午，汕头地区接到了一个非同寻常的电话：喂，我是周恩来，告诉你们，第3号台风正以每小时20公里的速度前进，在27号到28号晚登陆，地点是泉州到珠江口一带，但也不排除在闽北浙南登陆的可能。中心附近风力12级以上，并有暴雨，如风力不减，破坏力将很大，希望各有关部门注意，要积极做好防风抗灾的准备工作。汕头专区负责人听完电话，马上召开了紧急会议部，属防风抗灾工作，只是下达到县里，下达到公社，公社再下达到大队，接着召开社员大会。在3号强台风登陆前，确实有许多汕头人已经知道这次台风特别厉害，周恩来总理都亲自打电话到汕头来了。任何工作不管部署的多么周密，也难免会有疏漏的地方。在那个年代，周恩来亲自打电话向一个地方通知台风警报，按理说地方政府官员肯定会引起高度重视并全力布置。但是当7月26日这天，抽阳县委打电话到牛田洋生产基地时，当天值班的基地办公室生产计划科助理员刘特荣却对此事一无所知。国务院有个通报，你们传达了吧？朝阳县委的人说，不知道，我查查吧。刘特荣查了查值班记录，没有发现。不用查了，告诉你吧，
通报说有强台风，12级以上有大海潮，还会降暴雨。我们以为你们早知道了，怕你们刚调防来不久，防风经验不足，有什么需要地方帮忙的，尽管说吧。刘特荣致谢之后，马上把这一消息传达给了基地领导，但基地领导并未引起太大注意。师部领导布置好防风工作之后，便赴宴去了。但是战士们和大学生们这一天仍然在进行着紧张的劳动比赛。7月27日下午，抱朴公社的一位副主任来到牛田洋基第4令部，他是为牛田洋的防风准备工作而来的。放心回去忙你自己的吧，我们会做好一切准备的。基地的同志对他说：“不行，你们大多数是从外面来的，有些同志还是南下干部，不一定了解具体情况。汕头这地方每年都有几次台风，厉害得很。听老辈人讲，1922年的台风死了3-5万人呢。”什么？3-5万人？基地的同志吓了一大跳。有了抱朴老乡的指导，基地认真的布置了一下，几乎像作战部署一样，安排了强线分工，组织了突击队，疏散家属，并搬出作战时才能用的无线电台，甚至还画出了各路人马的撤退路线。但无论基地做了多么周密的安排，在思维方式上，他们犯了最起码的错误抢险，是真正的所谓背水一战。显然，在人定胜天的精神力量的感召下，牛田洋基地的人们不自觉地低估了自然的力量。自然能创造一切，也能毁灭一切。而生于斯长于斯的陀普老乡却深知这自然的力量是不可抗拒的。你可以不信神，但你不可以藐视自然。7月27日这个晚上异常的平静，没有一丝风，天气十分闷热，许多人都睡不好觉。到凌晨，台风就要来临了，开始有风有雨，灾难的日子来了。7月28日6点整，牛玉阳响起了嘹亮的军号。住在牛永阳的战士和学生们照常出了操，并下田插秧。他们抱着侥幸的心理，万一台风没来或不像预报的那么厉害，那就多插了几亩田。最先撤出的是司令部炮台西处，这几处有数以千计的家属和子女，首先要把他们送到高地去。幼儿园的教师也撤，解放牌汽车、大车地装人，能塞进去多少就塞进去多少。孩子的哭叫声，大人的呵责声响成一片。农忙家属服务队也撤走了。按决定，所有的女同胞都得撤。女同胞们的倔强又一次表现出来了。我们不撤，女子连不撤。男同志能够做到的事，女同志也一定能够做到。我们干嘛要撤？已经没有解释的时间了。我们也要参加护堤的决战，与大堤共存亡。3号台风来了，双套台风眼在海面上旋转着前进，如一位兴致勃勃去赶赴一场舞会的公主。在风眼的周围，无数几十米高的巨浪载歌载舞伴随。7月28日7点半，风开始越来越大，并伴有暴雨，呼啸声一阵猛似一阵。住在营房的人们都感觉到有一只巨手在扒房子。住草棚营房的人很快感觉到事情的不妙，他们几乎还没来得及提出撤离草房的意见，草屋顶先走了，而且被吹得看不见了。南竹扎的屋墙也成排的倒下，那断裂声在风的狂啸中变得十分脆弱，有的甚至被湮灭了，听不见一点声音。铺板乃至整张的床飞了起来，锅碗瓢盆飞了起来，碗口粗的小树连根拔起，像一把扫帚，沿路拖过了好几里路。原来草棚里的人迅速向高地转移，只有抢险队的指战员们在严阵以待水来了，看不见天，也看不见地，只有浊浪奔腾的啸叫。东牛田洋和中牛田洋都接到报告，老百姓那边的堤上已经有几处决口，哪里有危险就往哪里冲。电线和电话线被刮断了，战时用的电台不是1对1，而是1台对多台，各种情况的汇报吵在一起，比没有电台还让人六神无主。到后来在台风中心登陆时，无线电波都被干扰的失去了作用，变得无法联络。军人以服从命令为天职，只要有险情出现，人定怎么办还怎么办。抢险队出发，下定决心，不怕牺牲，排除万难去争取胜利。他们迎着强台风冲到决口的激流中去了。也许他们中没有人想到，他们面对的是咆哮不已的海，它一直包围着隔阻着人类。也许他们中有人想到了，但军令如山倒，执行命令比什么都重要。某炮连留4务长1人外，
80多人全部冲过去了。他们真的没有畏惧，他们相信用沙包或人墙能够堵住水，让老百姓的财产生命，让牛天阳的财产得以保全。7月28日11点以后，台风中心登陆。这一天恰是农历6月15，正午的潮水是涨得最高的。大风大潮大雨3合一组成了一股无坚不摧的力量，搅得周天喊彻。事后几乎没有一个人能说清楚他看到了什么壮观的风景，除了水就是风就是雨，他们听不到别的声音，看不到2-3米以外的东西。抢险队员们没办法站立着走，全猫着腰顺着水沟，一个紧抓一个的手朝决口爬去。陈尊金是属于根正苗红的大学生，就读于华南农学院木一系。7月28日接到抢险命令，他担任副排长的一排23人下水投入了抢险41人。陈尊金荣立了2等功。陈尊金的回忆，那是我们的营房被风刮走了，人都到了，路天地裂，上头说有险情，海堤出现断裂要崩溃，需要人去渡，我们就去了。一出去就没办法伸直腰，我们顺着水沟往大堤方向爬，大概爬了1公里多，隐约可以看见那道大堤。还没看真切，大堤崩了下来，水一下就冲到我们面前。当时我拿了柄铁锹，柄很长，水深得可以淹过头顶的时候，我撑着它浮在水面。华南师大的徐旭东，济南大学的杜连章，一人抓住我一个肩膀，我们3个人就靠着一把铁锹支撑着人水漂，大概漂了1-2个小时吧。水把我们冲到一根电线杆旁，我们就抱着水泥电杆爬了上去。风刮得太紧，水泥龟杆贴着肉透心的凉，还非花大力抱住不可，否则风会把人刮走。杜连章用那根军用皮带把自己捆在电线杆上。阵风过后，渐渐的我们有点受不住了，又饿又冻。这时水面上浮过来2捆稻草，那可真是救命稻草。我们商量了一下，跳不跳抱着稻草还有飘到岸上去的希望。杜连章说自己不懂水性，怎么也不肯跳。我和徐旭东跳了，抱着了稻草，任随水漂。那个浪没法说，一个浪能把一艘船打得稀巴烂。这样一直漂了8个多小时，后来突然踩着了泥地。我们29号下午才回到了自己的连队。杜连章也在这天下午被部队用船把他从电线杆上救了下来。他在那根水泥电杆上坚持了30个小时。接到船上时，胸脯上的肉背磨得能看见白森森的肋骨。在一段长 2.5 米、宽4米的断堤上，有来自5个单位的83名干部战士，四周茫茫一片。这是地地道道的诺亚方舟。10平方米的断堤上聚集着83个人。在这十分危急的情况下，4连连长龙福林安排共产党员和共青团员都到第一排，用手紧紧抓住残堤的石头，让后面的同志抱着自己的肩或拉住腰带衣服，一个紧接着一个，一排紧挨着一排，形成了一个血肉的整体。就这样，由于海浪的不断冲击，前排的人胸口、肚皮、腿多数被石头磨破，且海水含着泥沙灌进伤口，但是没有一个人松手。这样他们一直紧贴着残堤坚持到傍晚。风小了之后，龙连长抓紧时机，组织大家迅速转移到一个比较坚固的水闸上。大家就这么整整熬了一个晚上。到第二天拂晓，太阳升起来的时候，他们一个个止不住激动地唱起了《东方红》。太阳升，因为阳光证实了他们活着。从投入抢险到做到部队派来营救搜寻的舰艇，他们坚持了36个小时。当看到舰艇渐渐驶近时，他们也一片欢呼，并流下了男子汉的眼泪。但一跨进艇内，他们就倒下了。获救的生命让他们恢复了饥饿、伤痛和疲倦的感觉。3号强台风过后的第二天，太阳出来了，阳光特别多，仿佛前2天台风让他受了委屈，他要发泄自己的怨怒。海潮渐渐平息，一片浑黄的牛天阳轻轻反射着热辣辣的阳光，水里到处浮着尸体，有的人还穿着那一身橄榄绿的军装，扣得十分整齐。大多数尸体只有背心和裤衩，那是抢险突击队的队员们。有人还紧紧地抱了一只牛角，不知是他想把他救出来，还是他最后把希望寄托于牛，想让牛救他。尸体中有的3个5个手挽着手，搬都搬不开，最多的有8个手挽着手，怎么也搬不开。最让人感动的是，在一块很小的木板上有2具尸体，他们各用一只手夹住木板，另一只手紧紧地握在一起，
头靠着头。打捞上来已经辨认，两人原来是前段时间闹矛盾的同志。清点之后发现，牛天阳基地在风灾中死500余人，其中军人400多名，劳动锻炼的学生一说110余人，另一种说法70多人。团级干部2人及某团副团长段文波、防化科科长王秋平。中央军委被惊动了，和平时期怎么会一下子损失了2个营的兵力？那时备战备荒，1个连的兵力丢放，都得中央军委批准。然而在台风中，某炮连80多人下水，死了60多个。牛天阳一位资深团级干部，在小山包上望着浮尸落赖。我参加过锦州战役，有那么多的子弹，大炮打过来，可人也没这样成排成排了死亡。事后汕头市革委会在下发的一份文件中，这样描写牛天阳围垦区的官兵和学生的行为：官兵学生无私无畏地开展劳动生产及抗灾等惊天地泣鬼神的壮举。为保护这片新垦的土地，解放军驻守牛天阳生产基地的部队官兵于该基地锻炼的2183名大学生，参加了抗击强台风和暴风潮的战斗，共抢救遇险群众3700多人，动员帮助6400多名群众安全转移。而部队和大学生在抢救海堤和人民群众的生命财产中，有470名官兵和83名大学生为此献出了宝贵的生命。当时正在垦区下放劳动的外交部科员，2003年至2007年任外交部部长的李肇星同志，在2013年1月1日接受广州日报记者采访时就被问及了此事。记者问：您曾在广东插队1969年牛天阳事件，当时造成470名部队官兵、83名大学生悲壮牺牲，您当时有何经历？李肇星回答：我们在那里锻炼的大学生、研究生、留学生牺牲了83人，其中就包括外交部的3名同事，我活了下来。在这里我要感谢当时的一名30多岁的老连长，当时接到的命令是用自己的身体去堵海水，但那个老连长对我们说：撤吧，海堤要垮了。错了，我负责，他没能下来。当时我是炊事班长，负责为大家送饭，因为送饭送不到最前线，所以最后我抱住了一根木头才活了下来。要不是有老连长的这命令，还会死更多的人。1972年，广东省汕头市金平区域莲塘街道莲塘军营内竖起了一座728烈士纪念碑，碑上刻着所有为保卫牛田阳尾垦区牺牲的官兵和学生的姓名，并有这样一段碑文：1969年7月28日，汕头地区遭受历史上罕见的强台风大海潮的袭击，住在这里担负战备生产任务的人民解放军某部段文波、王秋平、王炳申、陈汉民等同志，为了抢救人民生命和国家财产公正牺牲，特立此碑纪念。